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节目一开始，我们欢迎来宾陈立伟、孙大千孙委员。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任举正老师。思敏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哥。思敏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持续的关心到中东的战事，因为现在看起来是即将要开打的前夕了吗？中国大陆跟美国的军事武器是已经全部逐渐的投入到这个在中东附近的战场了吗？今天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尤其现在要看到的是中国大陆强势的它的强援抵达了伊朗，以色列只是慌张急求川普来突袭开战，24架的 F-15E 已经急奔中东了。中美军武巅峰对决，难道真的要开打了吗？今天会一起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帮我们来特别看，包括了现在特别提到了 LexX 上面的这个报道，上面写说呢，16架的中国军机已经急奔德黑兰了，包括红旗9B 疑似也到位了。这个到底是军事援助，还是等于是中国大陆？难道会真的默默的下场吗？难道中东会出现第3股势力吗？美国在这个情况之下，还能当作是没有看到吗？第二件事情是，伊朗在最近几天高调的放话说，他们已经成功试射了洲际弹道飞弹，而且可以打到美国本土的。这是真的吗？还是一种心理战呢？美以会不会因为这句话而被迫提前动手呢？美以还在等什么？最后来关心到的是，以色列也放话，他宁可承受来自于伊朗的700枚飞弹，也要推翻伊朗政权。这一种极限的挑战，会不会迫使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也介入在中东战事当中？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分析。中东现在火药味一触即发，伊朗难道真的不再被孤立，有了中国大陆甚至俄罗斯的帮忙吗？正在悄悄的接收中国的军火吗？这是来自于 X 博主 War 上面特别做了一个爆料，说伊朗近期收到了大陆制红旗9B 的防空飞弹系统，并且在过去56小时内，至少16架中国军用运输机已经直奔德黑兰了。另外一方面，伊朗则是再次的对外宣告，成功试射了洲际弹道飞弹，射程甚至他说直指美国的本土。这样子的一个测试，虽然还没有获得外界的一个证实，但已经让国际社会非常的紧张了。而美以在另外一方面，则是全力的在加强部署。我们先来看到说，谈了好久的这个林肯号，现在已经正式通过马六甲海峡，几天之内就会正式抵达中东海域了。外界预估说，一旦美国的航母正式到达，那么就是开战的倒数前夕了吗？再来就是看到 F-15E 的战机也逐渐到位了，从英国基地紧急空运至中东，数量预估会高达24架。再来看到的是4架的 C-17A 的战略运输机已经抵达了约旦的军事基地，甚至是包括了我们看到 KC-130大力神已经落地在以色列了，疑似就是要运送军备的支援，美国要来特别援助以色列。而此刻我们来看到以色列的防长特别参谋长特别出来放话，他说已经为突袭战争做好准备了，只要能够推翻伊朗的政权，我们以色列即便承受来自于伊朗的700枚导弹袭击，我们都在所不惜。而伊朗的军事专家预估，美国跟以色列正在接下来筹划对伊朗发动的是混合战争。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中国大陆的角色，难道真的会介入在这场战争当中吗？是否将中东推向新冷战？美国接下来会怎么做？而伊朗宣示它的洲际弹道飞弹已经可以覆盖住整个美国的本土了，这是战略吓阻还是一个心理战？委员怎么看？对，我想在伊朗的这个情势的变化当中看到这个来自于北京政府的一些操作，其实不难可以理解到。我觉得中国大陆也好，俄罗斯也好，他们已经看懂了川普在全球下的这盘大棋，真正的目标就是剑指中俄嘛。所以其实我们熟悉中国历史就知道说，当年战国时期，秦国那个时候要一统6国，他采取什么策略？他就采取远交近攻啊。就是对于我没有办法处理的，对于力量过于强大的，我就对他示好，跟他交朋友。然后呢，我麻痹他，我让他在温水煮青蛙的过程当中，我不断的剪除他旁边的羽翼，然后我把我周边能够攻下来的我都攻了。那等我把我自己的这个力量巩固好之后，我再挥军向这个原本我的朋友，我就来开始面对他们了。所以你看到川普在处理委内瑞拉、处理伊朗、处理这个格陵兰，川普几乎没有毫不讳言的在讲的。
目标几乎都是剑指中国跟俄罗斯嘛。特别是像格陵兰，他不断的强调，他要拿下格陵兰，就是因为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在这个北冰洋的航道已经部署了太多的这个装备在那里了，他们必须要遏制中俄哦。然后他拿下委内瑞拉的时候，他讲了什么？他说美国加上委内瑞拉的石油产量占了全世界的55%了。大家想想哦，如果再让他拿下伊朗的话，他所掌握的这个全球原油产量绝对超过70%。那在那个情况之下，你说中国大陆当然首当其冲受到冲击啊。委内瑞拉的油大量都是输往中国大陆，伊朗的亦复如此。那你更不要讲说伊朗所处的地理位置，不管是空中航线或者是这个地面的这个地缘政治的位置，它其实都是站在非常重要的战略枢纽。一旦伊朗失去了，中国大陆的中欧班列马上就会受到冲击。那么所有的相关的航班，美国现在飞中东的机票为什么这么贵？就是因为美国的飞机不能够飞越伊朗的这个上空，不能够飞越伊朗的领空。但是如果这个情势改变了呢，变成美国掌握了伊朗呢，那接下来对中俄来说，他们所失去的远远超过于委内瑞拉可以造成的影响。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看到北京也好，或者是这个俄罗斯采取更大的动作，其实也并不令人意外了。那你说美国这个时候要不要动手？美国早就动手啦。我们不要讲别的，就是在过去这段时间，所有的伊朗的抗争行为都是 CIA 干的。就是我2020年在帮韩国瑜打总统大选的时候，香港莫名其妙就来一个反送中了，等到蔡英文当选了就不反送中了。所以呢，香港最近的审判都已经出炉了，这个背后这个引发骚动的是谁？就是 CIA 啊，还有谁？所以今天美国跟摩萨德把他所有在伊朗潜伏的人马，通通都投入了这场所谓的这个骚动里。但是在这个骚动的过程当中，我觉得他们万万没有想到，说这个骚动没有推翻伊朗政府，因为这个骚动的群众他们缺乏一个核心的精神领袖。但是大家要注意一件事哦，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各种报道说伊朗断网，可是呢，星链却成功的突破了伊朗的断网。各位，星链到了它上空，不是说你打开手机就可以连上星链的。星链在地面上要有接收站，要有发射器啊，那不是一台的问题，那是几千台。那几千台什么时候运进去的？就如果今天没有地面的这些接收跟发射器，就算星链的卫星全部集结在伊朗上空，打开手机什么都收不到的。那这么长时间的部署哦，你说不是 CIA 不是摩萨德，谁做得到？所以美国早就动手了，只是说他不敢打地面战而已嘛。今天以色列虽然讲狠话，他说我承受你700枚导弹在所不惜，对，我打了你700枚，可是你还是没有办法入侵我的国土啊，因为你离我有距离，而且我国土这么大，你要占领我整个伊朗吗？你要怎么占领？这现在也是美国的难题啊。他就算来了 F-15的这个战斗机，他就算运了再多的这个相关的装备，他就算林肯号到了那里，他还是要地面部队，因为那是伊朗，那不是一个这么简单的国家。你美国打伊拉克，美国打土耳这个阿富汗，要不要地面部队？要啊，他要大量的投入地面部队。所以对美国来讲，我觉得他现在最大的两难就是，他究竟能不能够在损失最小、付出最小的情况之下达成这个任务？那么我认为美国在评估当中，所以这个时刻中国大陆采取更大的动作，我觉得是有助于牵制住美国，让美国要重新思考。那你说至于说伊朗有没有洲际弹道飞弹我觉得也不无可能啦，因为其实对中国大陆跟俄罗斯来讲，你要帮助伊朗最好的办法就是让他有洲际弹道飞弹，不管是你给他，或者是你帮助他研发。因为只要他有了，他跟美国就是要做保证相互毁灭。那么美国就要想一想了，就我如果真的要发动战争，或者我让以色列发动战争，我的国土会不会受到你洲际弹道飞弹的攻击？这就是美国要考虑付出的代价了。好，这一场可能即将要引爆的战争，现在看起来也涉及到了中国大陆跟美国，还有俄罗斯等等各个国家的武器的一个对决。那刚刚委员帮我们提到了，现在美国在伊朗这边还是缺乏地面部队，不过现在眼前有包括林肯号逐渐要到位，然后再加上战机等等，有了包括伊朗的方面，他现在拿到的是中国制的红旗9B 等等，还有它的运输机现在运一些武器，真的能够有效的阻挡来自于美以的攻击吗？干哥有怎么看？好，我特别注意到，就是说，中国军用机军用的运输机有16架紧急飞往德黑兰。这句话我特别有兴趣，为什么？你知道，有16架军用运输机，我可以告诉各位，那叫做战略运输机，不是那种我们常常我们自己看到的那种，4个螺旋桨这样巴拉巴拉巴拉那个飞不到的。为什么？它需要空中加油。所以从最简单、最接近的基地
比如说从西安或者是从那个国内啊，就是说这个比如说湖北的基地直接飞到德黑兰的话，那一定要大型长程战略运输机，那就是运20，一次出动16架，很多。因为到目前为止，我所知道，中国大概目前有30架运20成军，一次飞那么多去，带的是什么东西？带的就是红旗9。大家可能对红旗9听过很多次，不太了解它。我可以告诉各位，红旗9就是类似俄罗斯的 S400，本来是 S300，但它的提升它的性能已经到了 S400了。有个国家在美国多少次警告的情况之下，他最后还是买了红旗9。为什么？因为他认为红旗9真的好用，它叫做埃及，好不好？结果埃及用了以后，真的说很好用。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国家，在去年的12日战争之中，就验证给你看红旗9B 到底它的性能如何。听说他把俄罗斯的 S400的防空飞弹给击落了。就是创造了人类历史上第一次防空飞弹击落防空飞弹，天下有这种奇怪的事情。也就是说，告诉你，红旗9B 的性能，它本来是仿 S300而来的，而达到跟 S400有相同的功能。结果我竟然可以拦截印度的、巴基斯坦的那个红旗9B，拦截了印度的 S400系统。现在大家就可以想象到这是什么样的概念，就是说，我现在已经青出于蓝了。所以说，在那个战争之中，不仅仅是巴基斯坦的枭龙或者是歼10打下了印度的标风战机，连防空飞弹都已经胜于印度一筹，而印度的那个原来的系统是俄罗斯的系统，所以红旗9B 不是只有这么简单而已。这样你就比较了解到底它是什么样的系统。红旗9B 现在是部署在中华神盾上面最重要的系统。也就是说，海军大家所听过的055大驱或052D 中华神盾，他们主要的防空系统就是海红旗9，跟陆上的红旗9B 是同一个体系出来的。也就是现在中国的主力防空飞弹、区域防空飞弹，射高30公里，射程300公里，然后它可以应付饱和的电子干扰环境。在这种情况之下，这种飞弹用16架运20，赶快运到德黑兰去，这个意义非常重大，就是我赶快援助你。为什么？因为你原先用的 S300或是 S400俄罗斯系统，可能没有办法应付新的威胁。什么叫做新的威胁？新的威胁叫做 F-15E。美国的 F-15E 是出了名的炸弹卡车。这个飞机一飞过去，身上带24颗炸弹。它飞到德黑兰去的话，它一架就丢24颗。这24颗可不是小炸弹，每一枚都是500磅的炸弹。一丢到德黑兰的头上的话，那你头就痛了。如果这次派了24架去，2个中队，这种炸弹卡车，它也不是自己就飞过去的，它也会面对很多德黑兰的防空系统，它也有电子压制的。所以这次它如果去的话，会不会被红旗9B 打下来？这件事情就是我们特别现在接下来要关注的重点。不过我们可以理解到，不管是 F-15E 炸弹卡车，或是 F-35隐形战机，都会被防空飞弹打下来。只是远近以及多跟少而已。只要你第一次进去我拦不到，第二次你一定会被我拦到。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战争的一种艺术，就是说我们都是处于在时代尖端的系统。如果今天中国已经紧急运送了红旗9B 到德黑兰去，那现在 F-15E 真的跑进来要空袭德黑兰的时候，红旗9B 抓得到抓不到？刚开始也许抓不到，但你来第二次，我一定抓得到，就像巴基斯坦抓得到印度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大概简单讲到这边，就是说，如果那个美国跟以色列要联合进行空袭行动的话，碰到中国的红旗9B，可能要特别小心一点了。好，现在不管是美国的或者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武器，都已经急忙的送到了伊朗这边去。那另外一方面，以色列他也直接喊话，这是他的参谋长，国防参谋长直接说，宁愿承受700枚导弹袭击，也要推翻伊朗政权。中俄在这个时候会介入吗？苑老师怎么看？
我们一般人呢，对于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抵御能力啊，就是说有一种顾虑，就是说以色列在前一阵子，就是2025年6月份的时候，挨了伊朗的导弹啊，非常多，上百颗的导弹以后呢，觉得大家都看到那个惊心，就是触目惊心的那些画面了哈，就觉得以色列这里被炸，那里被炸哈。但是实际上的话呢，我告诉大家，就是说以色列本身呢，现在是基于3个理由啊，它是对于这个伊朗的话呢，是非要动手不可，所以他的参谋总长扎米尔啊，他的表现的态度非常强悍，而且以色列从以色列已经打了2年多了哈，这个以色列现在没有停的意思，就想要毕其功于伊啊，要把伊朗收拾掉。有3个理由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伊朗本身来讲的话呢，就是以色列会攻打伊朗的主要理由就是以色列注意到伊朗的核能的提炼的整个过程并没有被川普摧毁掉。这是大家现在都已经知道的事情，而且以色列的话呢，非常非常担心伊朗拥有核武器。一旦伊朗拥有核武器，再加上飞弹、导弹的话呢，它一定会对以色列发射。这以色列这样认为啊，实际上的话呢，也可能是对的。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伊朗的带头呢打代理人战争呢，那个叫抵抗之湖啊。那么现在的话呢，整个基本上只剩下伊朗了。啊，其他的话呢，从哈马斯开始到这个也门的胡塞武装啊，到这个叙利亚呀，到什么所有原来支持伊朗或是说伊朗拿钱在支持的代理人战争的话，现在都被以色列打垮。所以以色列现在就是说要把伊朗的借这个机会呢，就把它真正的打垮一下啊。所以说那个第3点原因的话呢，就是以色列认为是机会难能可待。这个机会的话呢是2方面，一个是川普在当总统，另外一个的话呢就是伊朗前一阵子的话呢闹得很厉害，伊朗闹的原因啊，除了颜色革命的因素以外呢，还有一个是通货膨胀的问题。现在的话，1个美元可以换到伊朗的钱了140万呢，140万。所以伊朗人的生活当中的话呢，普遍来讲是不满意的。不满意呢，那以色列呢，前一阵子呢，突然表现得出奇安静。就是基本上是在搞内部的这种联络啦，啊，那个摩萨德就开始动作。所以说这3个原因合起来的话呢，对以色列来讲的话呢，只要我能够抗得住第1波、第2波的导弹攻击的话呢，能够借这个机会让伊朗什么呢？不一定要让它消灭，也不一定要占领它，就要让它乱，3个乱啊，所以说它就够了，以色列就够了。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中东的战争是一触即发的。好，谢谢苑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我们要特别来回顾的是川普现在执政1周年，他在这一天呢特别回顾了他的政绩。不过现在民调却是完全不买单。赶快来看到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会来特别帮您做解答的。第一个，川普高调回顾他的政绩，自夸说在关税啊、经济、军事上面亮眼，但是呢看起来民调不买单。美国人认为呢他这1年过得并不好，尤其在经济上面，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第二件事情，我们今天也会特别来关心到的是，为了格陵兰，川普祭出了在军事跟关税上面的一些双重压力。首先，他在 AI 生成图上面插了美国国旗，之后又在北约这边来裁减这些军力跟人员。并且对进口的商品，针对这一些欧洲国家来课征高关税。这一场北极的角力，格陵兰真的势在必得吗？在川普的手中，那么欧洲会不会坐视不管呢？接下来还会关心到的是，川普拿下格陵兰也祭出了2种方案，一种是类似于当时香港的99年的租约，另外一种叫做 COFA， 也就是华府提供经济援助来换取不管是在国防或者是军事基地上面的使用权。到底美国最后会选哪一种呢？北极的地缘政治会因此翻盘吗？今天就这些议题都会一起来做关心。好，川普上任1周年，我们赶快，他特别强调呢，召开了记者会，说自己做的实在太好了，涵盖在关税啊、经济成长、边境管制啊，还有他说他抑制了通膨，跟签署了多项的贸易协议，并且呢，在财经面他还说自己做了这么多的事情，还让台积电、辉达等企业加码投资美国。在军事上，他也
也非常的得意。他说呢，美军逮捕了马杜洛，并且对伊朗核设施采取行动，都是他的重要政绩。但是我们赶快来看到最新来自于美国的民调表示，58%都对川普相当的不满意，并且有44%的民众认为川普的政策让他们财务恶化，只有18%认为他们财务已经获得了改善。节目一开始，请问岳老师怎么看川普的上任的周年？他认为自己关税表现实在太好了，但是跟美国民众完全感受有巨大落差，怎么回事？岳老师，今天呢、就是美国的1月20号，川普干了整整1年啊，他只会吹牛啊，啥都不会。那他一讲到经济问题的时候，为什么一定要讨关税？因为川普在经济问题上啥也没做，就是说动不动乱加关税。川普还自己强调自己是 tariff king 啊，他觉得说他什么都不会，他就是会这个啊。但是呢，我这边告诉大家哈，那边原来的话，川普上台的时候是大概有58%的支持，现在刚好倒过来了。对啊，现在倒过来，大家都非常失望。我就跟大家讲3个概念来作为川普这1年来的总结哈。首先一开始出现呢叫 MAGA，Make America Great Again。啊，然后的话呢，就是说呢，搞到一半的时候变成 taco， 就是说 Trump always check it out， 啊，就是说他这个法家湾了，叫急转弯。现在有一个新的名词啊，就是 Make China Not American Great Again， 叫做 MAGNAGA。啊 ，MAGNAGA 像麦当劳一样啊？为什么呢？大家只要一听到这3个名词，就是川普这1年干的事情。那一开始的时候非常得意啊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MAGA 讲了个半天，对不对？后来呢，做任何事情都是 chicken out， 啊，就是说是啊 taco 不行。那现在他做的这些事情，我跟你讲啊，大陆啥也不用做。因为刚刚在讨论的时候讲到什么红旗9了，管到红旗10都无所谓啊，对不对？那美国自己会自爆的，你知道吗？啊，因为大家不要忘掉，他只要干4年，他只干了1年，就成了这个叫做 MAGNAGA 啊。那这个中国，那俄国都还没动手啊，对不对？大家真的爽得要命啊！这就是川普1年的成绩。好，川普在这个他的就任1周年上面提到了经济跟军事上面，他认为他做得非常的好。那尤其在刚刚讲的是经济嘛，军事面上面，他说他拿下委内瑞拉。不过大家看说，今年下一个川普的重要目标恐怕就是格陵兰了。所以呢，其实，在军事面，我们来看到他现在针对了欧洲国家，也给了双重的压力，不管是军事或者是在关税上面的双重压力。军事，我们先来看画面上这张导播 take 的图哦。川普在行前已经预告他要去参加这个达沃斯大戏，并且呢，在这一场达沃斯上面呢，他已经排定了非常多场的会议，都会来讨论格陵兰相关的问题。他也认为说会进展得很顺利。那这张是川普自己上传的一张 AI 生成图，他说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他自己拿着美国国旗，把它插在格陵兰的领土上，并且写下一句话，他说格陵兰从2026开始就会成为美国的领土。最糗的是最新消息，其实在这几天，川普本来是要飞到达沃斯论坛的路上，但是空军1号最新消息在空中出现了发电问题，现在只能返航哦，被外界笑说你出师不利呀。那川普还公开这个马克宏传给他的讯息，马克宏是这样写给他的，搞不懂你到底在格陵兰搞什么？这个挑衅意味也非常的浓厚。另外，我们来看到川普针对北约也有所整顿哦。最新消息，美国国防部计划削减北约人员达到200位职缺，包括了北约情报融合中心啊，还有盟军特种作战部队司令部以及海上打击暨援助部队等等。再来就是经济面上面，他对盟友寄出的关税大旗，都是为了要成功买下格陵兰。从6月1号开始，他会把这个关税从10%增加成25%，针对的国家包括了丹麦、挪威、瑞典等国。川普现在拿下这个格陵兰是势在必行了吗？委员怎么看？对啊，川普我一直认为他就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英雄哦。那么有川普在，就如同刚才苑老师讲的，那么美国最终就必将自爆了。我不止一次提过，我说像美国这样的国家啊，你从外部要去瓦解它，100年都未必做得到。但是川普在短短的1-2年内就已经交出这么惊人的成绩单了，实在是很令人佩服。但是问题是，川普现在所在采取的操作模式，我一直觉得川普了就是说，当然他不管棋艺好不好，他现在就是拿全世界的地图在下他自己的大棋啊，他是有盘算的他是有他自己的步骤的，只是说他的盘算跟步骤有的时候会让我们觉得匪夷所思甚至会让美国付出很惨痛的代价
比如说我刚才提到他的盘算跟步骤，显然的就是他现在正在巩固他家的后院，他现在正在全面掌握地球上的这个相关的资源，特别是石油，他最爱的就是石油了。然后接下来他在地缘政治上掌握了一些重要的关键位置。那么这是现在川普自己在做的事情了。但是同样的，当川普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在下这盘棋哦，显然也不是一个棋艺高超的棋手，是因为他自己把美国在过去这100年来在全世界建立起来的世界秩序，整个都推翻掉了。这也是一件真的很不容易的成就哦。各位知道，美国长期以来花了100年的时间，在全世界所打造的所谓的普世价值，然后他建立了一个世界秩序的架构。几乎所有的地球上的人都是以美国的这个自由世界，都是以美国的这样的这个游戏规则，或者是以这样的一个架构来生活的。可是美国现在自己把它推翻掉了，他做了几件非常蠢的事情啊。当然，第一件蠢的事情就是他把他最重要的2个盟邦加拿大跟墨西哥给狠狠的得罪了哦。而且呢，这种得罪恐怕就是一去不回头的，因为他得罪的不是政治人物，他得罪的是人民。墨西哥人民跟加拿大人民过去对美国的那种情感，现在已经完全没有存在了。然后接下来你看到他伸手在格陵兰的时候，那么他也许觉得格陵兰有战略位置，格陵兰有这个相关的资源，更重要的是，美国很多总统都想拿格陵兰，都没拿下来，所以呢，他想成为他像汉武帝一样的这种开疆辟土的功绩啊。可是他没有想到说，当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就把他整个欧洲的盟邦通通得罪了。各位知道，美国跟欧洲的北约盟国本来是坚若磐石的伙伴关系哦。你说任何外部力量要去瓦解这种关系，几乎都是不可能的。可是川普自己就把它做成了哦，就是说还不需要任何人做，我们就在旁边吃瓜子，然后喝茶看戏，然后美国忽然之间就跟欧洲2个人不对盘了哦。那么你说美国现在要拿下格陵兰，我们看到说99年的租约或者用 COFA 的方式行不行？我不认为川普会接受这2个案子，因为这2个案子都不代表他可以插那个旗子，他一定要占领，他一定要拿下来，这才是重点。他把话说得太满了，所以今天川普在格陵兰的这一盘棋上哦，他能不能够如愿哦，是值得我们做后续观察的。因为格陵兰现在就像是一面照妖镜哦，他照了什么？他把北约的真面目照出来了，他把北约过去的谎言、国王的心意全部都脱掉了。然后呢，接下来就看你北约怎么处理格陵兰吧。如果今天在格陵兰民众都没有同意的情况之下，北约敢把格陵兰给卖了，欧洲这些国家敢干这种事情吗？那完了，这个完了，包含的是这些政治领袖都不要再选了。我说过，民主国家最关键的就是选举，选举最关键的就是选民，所以美国狠狠的伤了加拿大跟墨西哥选民的心。接下来，他如果再狠狠的痛击了欧洲这些选民，长久以来哦都是相信美国队长、相信公平正义、自由民主这种原则，忽然之间发现这全部都没有了。那你接下来一次又一次的选举所选出来的欧洲的政治人物，特别是现在这种极右派的政党准备一个一个掌权的时候，你认为他们还会相信美国吗？所以其实格陵兰能不能拿得下来哦？我觉得我们可以好好观察。但是毕竟在格陵兰的这一战里头哦，要谢谢川普，因为呢，他把美国跟北约几十年来的同盟关系一夕之间毁于殆尽了，瓦解。对，确实哦，卢委员刚刚也帮我们特别看到，在2026年，川普他说他势在必行要拿下格陵兰，但是目前看起来，刚刚特别提到了2个方法嘛，委员帮我们特别提到了99年租约，其实是类似当时的清朝把香港租借给英国的模式。那另外一个COFA的这个租约，其实就叫做自由联合协定，它的意思就是说由华府提供经济援助，换取国防跟军事基地的使用权。干哥又怎么想？美国可能会采取哪一个？问题是都不会。丹麦跟 COFA 这些国家都不是一样的情况嘛。好，我们特别来讲，原先的 COFA 是在什么时候？那是在1950年代以后发生的，有密克罗尼西亚、马绍尔群岛，还有帛琉啊，像这几个地方，这几个地方以前都是太平洋中的岛屿。好，那是什么的岛屿？就是美军跟日军两边争个你死我活，打得死去活来的几个岛屿就对了。那美国认为说，哦，这些岛屿太重要了。这个2次大战赢了以后，我跟你们这些，因为这个就是民族意识抬头嘛，那这些原住民他们也要独立了。马绍尔他就独立了嘛，密克罗尼西亚也一样，帛琉现在更是我们的邦交国嘛，台湾的邦交国。所以说他们都独立之后呢，美国说啊，来，我给你们经济援助哈，还有观光的那个资源，然后呢，你就把基地把你们那个岛上唯一的那个空军基地啊，借给我，好不好？借给我美国。
那我们就长期经济援助你，那个这叫 COFA，那叫自由联合协定，好不好？可是格陵兰不是这种地方啊，格陵兰它200年前就已经是丹麦的领土，那是丹麦的祖先叫做维京人，早就已经站上去了，好不好？他们几百年前就上去了，所以它事实上插了一面丹麦国旗在那上面，它是属于一个主权独立国家，这个国家还是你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北方的重要成员国。北方有几个重要成员国？我告诉你，北方4小国，一个叫做挪威，一个叫丹麦，一个叫荷兰，另外一个叫做冰岛啊。所以这几个国家都是北约重要的成员国。你现在就是踩在北约成员国以前帮你守住俄罗斯这个雄式轰炸机飞过来的那个北海上面，会派你支援他的 F-16战斗机，现在不用了。我自己美国人，我老大自己来，因为土地也是我的。你这样像话吗？难怪马克宏要说你现在到底在讲什么？川普，你讲的话我根本听不懂啊！好，另外一个方案是什么？99年是中国人的耻辱，租借香港。租借香港从什么时候开始发生的？经过2次条约，一次南京条约，一次北京条约，从1839年搞到1898年，英国分次逐步占领了香港本岛、九龙城寨，还有哪里？还有新界，所以一直到了1997年香港回归，租满99年的时候，那是中国人最感慨的时候。那但是问题是，他的宗主国叫做清帝国，对不对？对。那你现在回过头来就是讲说，那你至少要找清帝国谈嘛，也就是说，美国你要租借99年的格陵兰的话，你要找他的宗主国丹麦，就跟丹麦谈嘛。然后丹麦说，等一下。我们那57000人恐怕都还要搞独立了。我要先问问看他们愿不愿意？他们愿不愿意成为美国的属地，对不对？那问题是，丹麦自己本身他也不可能说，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卖主产，没有人在卖主产的，对不对？所以格陵兰这个土地不可能由丹麦的手中送出去。如果像刚刚委员讲的啊，大千说，如果真的那个格陵兰要是真的成为美国的一部分的话，那北约不是就会瓦解吗？北约真的会瓦解。所以我认为，不管99年租约或者是 COFA 这样子的方式都不实际。你最实际的方式就是说，你扩大于对于那个格陵兰跟北约的援助，你印象好一点。我觉得要真正实际拥有格陵兰是不可能的，但是你要改变格陵兰人的生活的话，我想他们都会蛮同意，也会蛮乐意见到的。不过主权是不能够偏废的。对，而且其实我看这个局就是说，除非今天川普真的采取军事行动，对，否则呢，你说他在达沃斯论坛他去加多少税，没有用的。你加法国的税，法国能够帮丹麦决定把格陵兰送出去吗？这到底是哪个门子的逻辑嘛？如果他同意了，法国还要混吗？所以这些国家就算硬扛着关税，他都不会同意的，因为他也没这个权利去把格陵兰送出去啊。我再补充一点呢，就是说是那个把格陵兰人搞成美国公民啊，美国的社会制度跟欧洲的社会福利制度是根本不能比的啊。美国就是基本上是斩杀线，格陵兰人的话，为了自己的未来也不可能接受变成美国的一州或什么的啊，所以说这个马格纳嘎是真的是一个结果了，自己都乱搞了。好，谢谢岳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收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接下来要特别关心到的是，美俄难道在乌克兰战争中在私下分账了吗？今天要来特别关心到的是，包括了美军已经泄密出卖了乌克兰哦，到底怎么回事？那乌克兰的防空系统现在也出现了全面崩溃的一个现象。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我们赶快来看到的是哦，在这一场的达沃斯论坛上面，其实呢谈的议题非常的多，除了乌俄战争停火谈判之外，被放入谈判桌上做讨论之外，还包括了格陵兰的
的问题。而乌克兰的首席谈判代表他也特别这样说了，他说将会在达沃斯论坛上面跟美方继续谈停火，也希望透过美国来搞清楚俄罗斯的底线到底是什么。但是呢，这位谈判代表恐怕没有搞清楚的事情是，美国此刻真的跟乌克兰站在同一个线上吗？我们也要赶快来看到是克里姆林宫的最新发言，他特别没有谈什么有关于乌克兰的问题，他反倒是说，如果川普能够解决格陵兰的问题，他将会名垂千史。这样听起来是在暗示说，川普现在手上最重要的事情，好像目标不是这个乌俄战争，而是格陵兰吗？最致命的是，难道乌克兰现在是完全的不相信美方吗？因为最新消息传出来，乌克兰方面故意释放出假情报给美国，那么机密资讯确实最后就从美国身上流向了俄军，被俄军直接用在实战的打击上面。美乌曾经的盟友如此，现在可以看到彼此增加了防卫，到底怎么一回事？那么川普是不是其实已经跟俄罗斯谈好了，私下来解决重划欧洲的秩序呢？这是第一个问题，要请教大千委员。第二个问题，川普会不会放手让普丁打乌克兰，也让欧洲没有时间去管他最在意的格陵兰问题？委员怎么看？对啊，我想看川普的这个思考逻辑哦，很显然的可以看得出来，川普准备要走的就是全世界只有一个强权嘛，就一人这个美国独强这样的一条道路了哦，就至少他是这么认为的了。那再加上长期以来，川普就看不起欧盟啊，川普也看不起欧洲，他觉得欧洲就是靠我保护的啊，一群自己不愿意这个自我振作，就只能够仰仗我美国的这个保护，然后来存活下来的这些国家。所以川普从骨子里根本就不在意欧洲，他所在意的就是美国能不能够很强大，而且全世界最强大，我拥有全世界最强大的部队，我掌握了全世界所有的资源，我掌握了全世界所有的地缘政治的重要位置，所以呢，一切都是我美国。所以我们看到前一段时间他讲的这个巴拿马运河啦，然后现在准备要拿伊朗，其实都是一样的问题，这些都是这个海上贸易的很重要的航道，或者是陆路的交通上很重要的枢纽。所以其实很显然的，川普就打算自己干了他就觉得说我自己把美国弄强了就好了，那他一点都不在乎欧洲。那么我一直在强调说，川普今天做的很多事情，他的目标真正的最终受害人绝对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现在就是一个时间的竞赛而已啦，就是说到底是川普先达阵，他的那个梦想先实现，还是呢还没有达阵之前呢，他就出师未捷身先死，自己自爆掉了那我们大家就在旁边额手称庆，说好险那但是问题是他的目标很明显所以他在格陵兰的事件上，他所讲的话就是针对中俄所以我觉得川普这个人你千万不要以为说他口口声声说我把普丁当好朋友，习近平是好朋友，金小胖是好朋友，这些人为什么是好朋友？这些人他现在得罪不起的，他没有办法处理的。这些人现在有核弹在手上，这些人中国大陆还有稀土嘞，要不要买他的大豆嘞？他这个时候怎么可能说不是好朋友呢？可是他做的事情真的都是对好朋友该做的事情吗？如果是好朋友，你还拿什么格陵兰啊？中俄都是你的好朋友了，格陵兰就放在那就好了。但很显然的，在川普心目中，他口中的好朋友只是我第二阶段要处理的人而已。现在我还没有时间我先把你羁迷住，然后呢，先把你这个绑在那个地方。所以你看到他对俄罗斯的这个俄乌战争也是一样的问题他用乌克兰来麻痹了俄罗斯，在乌克兰上他根本不在意乌克兰，他哪在意乌克兰？他连欧洲都不在意了，他哪在意乌克兰？乌克兰对他来说算什么？所以如果能够用乌克兰现在先讨好麻痹住俄罗斯，他绝对乐意做，因为在这件事情上，反正他要拿的是格陵兰，告诉俄罗斯说这个乌克兰就让你拿好了，反正他不让俄罗斯拿，他也没办法，俄罗斯已经拿了嘛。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一点都不意外他在乌克兰的这件事情上会牺牲乌克兰。但是如果我们退一万步来看，就把这个棋盘拉远一点来看就在川普现在玩的这个过程当中，他当然也冒了很大的风险他的风险就是他一再的出卖他的盟邦。你说践踏他的伙伴兄弟之邦加拿大跟墨西哥就算了，然后你欧盟是你不断的在出卖你自己的盟邦，你牺牲了乌克兰，接下来你要去抢格陵兰，你从这个加勒比海的海盗做到了北海小英雄，然后现在要去当阿里巴巴40大盗，你全世界都是你的就对了。在这种过程当中，我还是强调，欧洲这群人虽然很没用虽然长期以来就是美国这个权力面前的侏儒跟奴仆当惯了。可
可他们还是有觉醒的一天呢、政治人物没有觉醒，民众还是会觉醒的。所以长远来讲哦，今天这条路，如果川普真的执意的这样走下去，他最后所牺牲掉的就是全世界对于美国当时所建立的世界秩序的信仰。这个东西失去了，对川普来说也许没什么，但是我要请大家注意的是，这个东西一旦失去了，美国再也不是世界警察了，美国再也不代表正义，不代表公平，不代表民主跟自由的时候，我不理解哦。就美国长期以来绑住全世界的，不只是军事力量，还有意识形态啊。当这个意识形态不存在的时候哦，那么美国所失去的绝对远远超过他现在所能够获得的了。对，所以也是为何现在可以看出来，这个乌克兰对于美国的不信任度也持续的增加，还故意给了美方假的情报。那我们也回到这个俄乌战场的最新的第一线哦，现在乌克兰的防空系统是不是要面临崩溃了呢？等一下请干哥来带我们看，因为呢，泽伦斯基他已经最新承认了说，光是一天要拦截俄军的攻击就烧掉了8000万欧元，那么要拦下一架俄军无人机，得出动2架的拦截无人机。而不幸的事情是，泽伦斯基自己也亲口承认了，现在只有美国的爱国者系统是有效的，但是全部掌握在美国人手中。反观俄罗斯方面，我们看到它在无人机方面的生产反而是量越来越大哦。现在日军的生产量已经达到了最多350架，目标它希望上看是每天可以达到1000架。那么原本呢，我们要特别关心到这款武器被欧洲视为是这个。欧洲版 NQ9 死神的这一架是德国 AI 无人机 HX2，在乌克兰前线却被沦为高价的玩具，因为它起飞成功率竟然只有25%，还被俄军的电子干扰直接断讯。那么乌军的防空系统现在怎么办呢？防空系统它希望能够全面转型，现在看起来是非常困难的。干哥怎么看？我只有叹气的份儿啊。德国 HX2 啊，你知道这个什么？这什么？这个外表长得跟那个什么全球鹰很像，就从美国那个全球鹰啊 RQ4 啊，本来德国租了2架 RQ4， 租到最后跟美国不欢而散。他说你这东西太烂了，根本飞上天去连不到啊！就全球之鹰啊，本来是以前我们都这样看到那个无人机，我们都会流口水说哇，这个飞机这么大，这么漂亮。而且它能够环绕全球这样飞啊！后来发现这个大而无用，后来变成了 RQ9， 也就是现在我们所知道的死神啊，死神。那他认为说，哎，这个我们德国自己发展 HX2 嘛，对不对？一定德国工艺一定能够压过你们美国，结果不然啊，飞不起来。为什么？因为电脑连线的问题。我告诉各位，无人机的这个技术，目前在美国的实战经验里面，还是它是累积数据是最多的。但是现在你刚看到泽伦斯基，不是他讲的，是他这个手下第一带刀侍卫叫做舍尔斯基，也就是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舍尔斯基所讲。他说，现在一天要防空要花8000万欧元呐，8000万欧元是什么概念？就是30亿台币，一天要花掉30亿台币。而且那个30亿台币到底用在哪里，连你自己都搞不清楚。思敏，我现在终于了解了。台湾礼拜一宣布要买20万架无人机，大家终于知道台币1.25兆的无人机计划是怎么来的。它里面有多少是我们看不见的，是我们多少被美国人牵着鼻子走的。里面我提到最重要的有一种无人机。叫做什么？叫做 Altius 啊，600型跟700型，那个叫做自杀无人机。那种无人机，我可以跟你讲，去年啊，在8月的测试之中，从2000公尺直接摔到地上，就像现在德国的这个 HX2 飞不上去、连不上线是一样的道理。大家就知道，无人机其实坦白讲一句，它在现代战争中，它占有的重要性非常高，因为它不用牺牲人命。但是它的故障率也很高，而且它也没有什么维修可言呐，报废就是报废了。所以它这打仗就是在打钱呐。对，你终于知道我们要花1.25兆，不知道在干嘛。还要1000艘无人艇，就有点像乌克兰现在这样的情况是一模一样。你每天要花8000万欧元，你到底在打什么？然后呢，舍尔斯基讲了一句话：我们现在只有爱国者才是真的有效的系统，爱国者一枚400万美金。等于1亿2000万台币，打你有几枚可以打？
爱国者是最有效的，什么东西都拦得到。结果你用1亿2千万台币的爱国者飞弹去拦一个30万美金的无人机，这样像话吗？对，这就是乌克兰现在最重要的课题。他们现在已经没有廉价的东西可以用，所以说你要用那么贵的东西，你划算吗？再打下去，乌克兰整个国本都要打掉了。我觉得战争已经在一个临界点上，应该快结束了。是这场战争也是考验这个烧钱哦，谁烧的可以比较久，烧的比较多。那其实俄军在这一波最新的攻击中，我们又可以看到，它总共出动了300多架的无人机哦，这量又是非常的大。那还有弹道飞弹、巡弋飞弹等等，重创了基辅跟全乌，总共是7个地区都有的能源设施。重点是现在在这个乌克兰是非常非常冷的哦，现在是低温的-14度，基辅大量的住宅其实没有办法供暖，还包括了20万户的乌克兰人，他们在扎波罗热这边哦都没有电可以用。那 INF 在这个时候叫人民要靠吼叫来抗寒，怎么回事？苑老师，这个我先来分析一下哈。首先，这个泽伦斯基讲说乌克兰日产1000架无人机啊，乌克兰讲的这个泽伦斯基讲的话是不能够相信的啊，就是说刚刚干哥讲的分析的每一条，我觉得都是我们已经强调过多少次的。就乌克兰没钱要跟这个第2强国要大干一场，就变成出现这种市场，就是说你打仗靠别人给你钱你才能够打仗，其实基本上就是对于自己的老百姓要他们去死一样的道理了。现在乌克兰的确面临这种情况，就是说大家可以看得出来，现在的话呢，就是刚刚看到这里头，看到那个佩斯科夫讲说，哇，鼓励啊，川普能够拿下格陵兰，名垂青史，这根本就是不怀好心嘛。那讲这种话，我们基本上讲这种话是想到悲天悯人的世界和平。那佩斯科夫讲这种话的话，基本上川普你干得越好啊，这个说句良心话，现在里面真正得到好处的。俄罗斯是最直接的嘛，对不对？你现在搞得这样的声望这么差，北约也搞垮了，欧盟也搞垮了，美国自己的信用也搞垮了，那美国自顾不暇，怎么会管到乌克兰的？而且川普本身来讲，就是大家知道有名的一句话，对着泽连斯基讲 "You have no cards"， 那么讲的都非常难听了嘛。所以说，那个这个我今天呢，哈，就是昨天开始大喊，节气中的大喊。你这边讲说是这个整个这个摄氏-40度，最后到了乌克兰啊。不是14哦，应该是41哦，应该是-41度哦啊！因为我曾经1月份到过哈尔滨啊，那就是-35度啊，在那边的气候就是这个结构啊。你到了俄罗斯的话，很多是-50度的，这个不是开玩笑的。这个为什么要强调？就说是什么呢？因为大家知道烧暖气是很贵的。为什么我们都喜欢住热带国家？因为便宜嘛。你这烧暖气，就是你现在这种情况下，你把它烧得暖暖的话，大家都不知道住在台湾的好处啊。那现在的话呢，这种情况下，那你在乌克兰的情况下的话呢，用大吼的，我不晓得这个消息哪来的，我完全无法理解。我在找的消息也找不到，就是你大喊了，我讲我不怕冷，对不对？那个就是撑个2秒钟可以，你他妈撑2天都死定了，你知道吗？变成冰棍了，对不对？所以说这个也是个非常想法。那另外的话呢，我会觉得说，整个我同意干哥讲的，这个今年底乌克兰真的是打不下去，就这面对一个非常大的金钱上的问题。你刚讲什么爱国者飞弹打，我跟你讲，无人机现在全世界最强的无人机在大陆的，大陆我一看无人机秀就是14000架，你这拿什么1000架、2000架的，对不对？你自己又没有办法对大陆进口，所以我们在台湾花那个买20万架根本就是开玩笑，我浪费钱。好，谢谢苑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关心中国大陆足球男足杀进了决赛，被视为是10年磨一剑吗？接下来周6会来直接对决的是日本，这一战不只是踢球，难道还包括了清算吗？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这是来自于中国男足的最新震撼弹好消息，我们要来看到在1月17号这一天呢，U23男足亚洲杯的8强在互射12码击败了乌兹别克之后，是首次的闯入
了赛事的4强，而在4强赛当中又以3-0再击败了越南队。接下来会在本周6晚上会对决到的是日本队，争夺史上首次的一个冠军赛。新华社是这样报道的：计划有变了，中国大陆准备夺冠。那这样子的一个口号是让中国球迷解了多年来的怨气。那我们也来特别关心到有这么样的一个好成绩，那 U23 的历史又是怎么样呢？其实从2014年就开始创办这个活动，那中国队一共是经历了5届的比赛，3度小组垫底哦，但是也都没有进过淘汰赛，晋级淘汰赛。那这一支今天要特别关心的队伍是青春之狮，一路从小组出现之后，闯入4强，今天又即将要杀入决赛，被视为在低谷当中炸出了一条高光。接下来周6就是要跟日本赛对决了。对于中国大陆的足球球迷来说，是国家仇恨一次血洗吗？岳老师怎么看？我先讲8个字哈，我就是审慎乐观，林森履薄啊。这个长期来讲啊，我爱中华，我是中国人，我是大陆人啊。但是中国的足球队实在是太对不起我们了啊！这个我必须要强调啊，永远只有坏消息，而且一次比一次坏。那这一次的话呢，我先强调 U23 其实讲起来不是一个正式，是说年轻足球，23岁以下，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的话呢，现在进入决赛啊，第一次是打败了乌兹别克，乌兹别克的话呢，基本上是完全靠着大陆乌兹别克斯坦中亚5国之一啊，那也不是什么特别重要的强队了啊。那接下来的话，3-0击败了越南，也没啥好高兴的啊。真正要值得一拼的是这个礼拜6面对日本，也是 U23 啊。那为什么会审慎乐观呢？我审慎的原因是我不敢相信这会是真的啦。那但是我可以想到，乐观的原因是这个趁势头之上能够一举成擒，能够打败日本，这个是非常高兴。那林森履薄呢，我会觉得说，面对日本来讲的话呢，就是大家会觉得说，失败原来是视之为当然，现在新华社都讲说计划有变，本来的计划是准备输球啊，那现在是不准备输球了。但是我突然想到，我们应该乐观一点，因为我是在台湾的棒球岁月中长大的，我们从少棒打到青棒，打到青少棒、青棒，然后现在的话呢，我们这个棒球的话，现在俨然变成了我们国家至少在亚洲来讲是排得上名的前4名应该有了啊。这个足球就是这个棒球赛，所以我觉得说这个从年轻人开始一步一步的到现在，因为我觉得对于大陆的国足，唯一要能够改正它，能够让它发达的话呢，就是要从头练起，那么就是从娃抓起。那现在一步一步的话呢，青年人慢慢上来哈。那原来的国足的话，他们自己踢的也没啥意思，因为大陆原来投下了非常多的资本，搞到最后的时候，所有的那个企业家都会觉得说中国足球不能玩，再玩下去自己都觉得不晓得在干什么啊，成绩是极为可怕了。是这样子，所以说我是审慎乐观，林森履薄。好，这一场足球赛接下来周6的这个对上日本队也备受外界的高度关注。不过这一次打进这个8强赛，其实里面也有了捧出了一位新的足球英雄，他是未满22岁的门将。等一下请干哥来带我们看，他叫做李浩。8强赛的时候，当时刚刚提到了嘛，对决是乌兹别克，他做出了8次的关键扑救，互射12码力挽狂澜，那么也扑出了关键的球点，被誉为是 U23 国足晋级4强的最大功臣。赛后我们可以看到画面哦，李浩被队友高高的抛起来，他说呢，像今天这种场面哦，其实我梦到过好几次了，所以呢，大批的网友就帮李浩这个点赞，说他太牛了，世界级，第一次见到全是门将的紧急。干哥怎么看？好，大家知道李浩，他今年才22岁，10年前2016年。他只有12岁，12岁，听清楚，他自己背着包包到哪里？到西班牙的马德里的西甲，当做一个这个青少年的观察员，也就是训练员呐。但是因为他在12岁的时候，他就展现他的脚下功夫，国家特别派他去，他背着包包就去了。那你不会讲西班牙话，对不对？然后因为那边英文也不通啊，所以就真的从头开始学习起。所以李浩他从那么年轻，他就在外面吃苦，然后这一次他能够扑下，我跟各位讲，扑下那个
那个乌兹别克的球，那个12码，因为他们0-0嘛，到最后就比12码互轰啊。大家知道这个就是叫这个踢12码是最残酷的，就是那个守门员等于是在那边等于是挨着嘛，挨着那边球踢过来，你用全身的力量，以及你的意志，以及你的想象，以及你的什么，以及你的这个猜看啊，连看，点看。是这边还是那边还是这边？那个完全是你的一个对一个人的非常大的考验嘛。那李浩他才22岁，他救下了8个球，大家就可以想象得到他怎么能够做得到。那我今天要讲这个，就是我们听起来很热血、很严肃的议题，后面有个更严肃的东西，就是说，你看到李浩，他从这么年轻去建立了这一次，他终于帮国家完成了，因为他没有救下来的话，对乌兹别克那一役没有赢的话，就没有后来对越南那一役。越南那一役赢得很漂亮，3-0啊。其实我跟你讲，我们在这个镜头前面都不太相信，这是中国队吗？中国男足在世界上出了名的差劲，为什么？等一下我有时间稍微讲一下中国男足为什么会差到这种地步。中国女足去年在那个自己的领土上，武汉女足队得到了亚冠赛的冠军，现在准备进入这个世界赛。可是中国男足在亚洲根本连踢都踢不进去啊！曾经参加过5次，只有2次有踢赢过，然后呢，从来没有进入淘汰赛，都在小组赛就被淘汰了。你知道中国男足为什么会这么差吗？因为中国男足贪污腐败。每一次中国男足的总教练，通通都涉及贪污。最近的一个总教练叫李铁，已经被抓了，判几年？判20年徒刑，贪污2.7亿人民币。然后呢，还有一个什么足球协会党委书记杜兆才跟着一起。他不是只有一个总教练可以贪污，他是整个系统都在贪污。那个程序员呢？哎，对，我跟你讲，我看人多了，那人名我都记不完。就是整个系统都在贪污。那个李铁多好笑，他在中国超足，就是中国最大的比赛最后一场决战的时候，竟然用1400万人民币去贿赂对方，让对方假输。这就跟我们的职棒签赌案一样，打假球嘛，打假球是最让人家唾弃的嘛。中国男足经过这一番的这个丑闻之后，如今能够有李浩这样子的守门员帮中国守下了这一面的金牌，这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啊！讲起来了，这真的非常激动啦。反正我真的讲一句实在话，礼拜6要面对日本哈，真的尽力而为。我跟你讲，我们一定，反正就是要一改人家对中国男足的印象，不要再是那种让人家抬不起头来的那个样子。因为只要你愿意做的话，我相信中国人还是做得到的。好，中国大陆的男足是不是也是这个10年磨一剑呢？等一下请孙大千委员来带我们看，因为其实，在2015当时中国大陆的足球还是很不好的一个表现哦。当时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他访问英国，那见了当时的时任首相，并且呢站在曼城跟这边拍照，跟前锋的阿奎罗旁自拍，并且他在这个时候就已经公开喊话了。他说，2030年希望中国的国家队成为世界最强之一。那后来他也确实启动了一个新战略，他的目标是2050将中国打造成足球的超级大国。所以早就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战略目标了。那我们看到他在 FIFA 中中国男足的一个成绩，在2015年的时候还是第81名，一直到去年2025年，其实还只有90名。为什么今年突然间好像说10年磨一剑，成绩爆冲，怎么回事？大千委员，今年 FIFA 的排名还没有排出来，就是我们刚才在讲的，我们现在看到的是 U23的这一场比赛哦。那么这个足球是中国大陆的国球哦，所以我想，如果这个习近平下了这个军令状哦，那么中国大陆相关的这些单位都会把皮绷紧吧，他们总要交出这张成绩单来。那至于说是不是马上就交得出成绩单来，没有人知道，因为球赛还有很多是运气成分存在的，就你今天的运气好不好，那么影响到整个这个球赛的结果。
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任何一个国家发展这种运动其实最主要的关键都是在于你有没有职业球队存在。就如果你要发展足球，中国大陆现在是这样它发展足球是一种全国的运动那么它除了一般的这个民间的啦、青少年的、学校的、省市的，它其实还有所谓的职业球队。所以像中国大陆，它现在的职业球队有中超、中甲、中乙3个级别，每一个级别18支球队，总共54支球队。可是我认为它在发展职业球队的过程当中，这个方向是好的，因为有职业球队，大家才去当球员嘛，因为你才有出路啊，否则你将来没有出路啊，你到哪里去找工作？可是你在经营职业球队的时候，你必须要把那个规则定得好啊。所以就像刚才干哥讲的，他最大的问题就是他在职业球队的时候都归属于足球协会，然后所以少数的人就可以掌握住资源。